个像陈志宏一样吗？应该是庄耀龙的打击的击球点掌握的不好。比出来以后，希望能够把球带进来。这个球打成了中外野方向，哇，手打三分炮！庄耀龙先比短棒啊，在手打打出了一支三分打点的全垒打。主要是要把球击球点带进来了啊。陈志宏也表演过收打的全垒打，对，哇，现在已经是13-0了。两出局之后，这边又出现了一个三分炮，收打三分炮，中华队这场比赛的第三支的全垒打了，长短慢慢出来了哈。对，对中华队来讲。